因为各位要知道，画廊到最后总归不是一个画店，它还是个经营人的一个机构。Hello， 各位，感谢各位对于我们这个课程的支持。我们所有的名额都已经满了，那因为大家的踊跃支持，所以这次我们决定换一个更大更宽敞的地点。这个地点在哪里呢？就在中山站的9号，很久的9号码的号。请各位注意一下自己的信箱，因为我们会发一个通知书给各位，请各位查看一下。然后再来呢，到8月31号以前，我们的早鸟优惠价都还是在的。所以如果各位非常有信心想直接报名我们的收费课程的话，请现在报，因为这样可以现省2500块。针对很多想上课但是报不进我们试听课的同学们，没关系。如果你们对我们课程非常有信心，那你就直接报名我们的缴费课程，我们会留10个座位给这种对于我们特别有信心的观众朋友来听。以上报告，感谢各位支持，谢谢。Hey yo, welcome to Paniverse， 我是画家杨力，这是原来绘画及画家的频道。OK， 我们今天聊什么呢？嘉庆 ，Bring it out。要怎么挑画廊组啊？要怎么挑画廊组？这是个好问题，但是你不觉得你这样讲话很狂吗？要怎么挑？一般是画廊主挑你吗？要怎么挑？如果你是一个长期主义的一个创作者，接下来我这一生都要花费在创作这件事情上面的话，那么其实说实在的，不只是怎么让画廊主挑你这个问题，怎么挑画廊主更是你长久的创作人生里最重要的一个问题之一。但你说怎么挑画廊主，对不对？有一种这种比较 local 型的画廊，那它当然就是它生意可以做得很好，甚至可以为你带来不凡的收入。随着这种不凡的收入增加，它也会渐渐的不停的扩大它的规模，然后它可以保持你的温饱，甚至发达致富。但是这一种的缺点是说，它有时候会比较没有国际潜力。真的要上那一步鲤鱼跃龙门的时候，它其实会缺乏那个动力。原因是因为其实它一直用一种做生意、卖衣服、卖房子、卖车子的想法在做这一切，导致于他到最后，不管是他所选的这个艺术家也好，他的藏家群的结构也好，都不会支持他真的要上那一步，甚至于到最后，他生意虽然很好，可是他其实跟整个大世界是脱节的。那另外一种画廊是，他虽然起家可能很小，可是随着他有意识的、有策略的经营，渐渐的他就开始站上国际舞台，并且有自己的品牌。当我讲到这个画廊的时候，脑袋印象是鲜明的，我知道他在做什么，而且他做的东西是世界很前沿的、最新的创作者的这种派别脉络，最后他可以赚到一笔天文数字的钱。当然不保证马上来，但是依据他这个做法，慢慢做肯定会有。你想问是哪一种？我猜你想问的应该是第二种吧。对，第二种。经营一家画廊无疑是复杂的，你的人脉、经营手段，你跟藏家所经营的关系，这一切都是复杂多变。可是因为我们今天做节目嘛，某种程度上我们是在告诉你一个核心，让你可以把握本质，然后看现象。这里面对于一个这种第二种类型的画廊主，它真正核心的东西是什么？其实对我来说，那个东西就是视野。视野是什么意思？其实视野是这样子啊，视野它可以总结为一种格局、一种眼光、脑袋上的一种独特的思维方式的一种展现。但这样讲还是很抽象，我们需要把它更落地为3个标准。这也是我自己看画廊主会有这3个标准。第一个标准，我会说他有没有长照，就是跟画家创作者能不能维持好一种长期关系。那当然，这长期关系包括但不限于像是经纪约啊这样子的一种结构契约。第二种我会说什么呢？就是这一个画廊主他的识货识人之明到底够不够高？然后第3个是什么？这一个画廊主有没有大局观？无论是创造一个大局观，还是跟随一个大局观，这是我认为我看他们最核心的3种能力。那第一个长照要怎么看？长照其实是这样子哦。当我在讲长照的时候，我会把它当作是一种投资态度。长照或者我们讲的这种经纪约，各位可能不知道什么叫经纪约，什么叫别的约种。通常我们在业界有2种，一种是经纪约，一种是展览约。展览约就是我跟你办一场展，然后各分一半，你拿走一半，我拿走一半，公平公正这样子。但是这种展览约其实背后隐含着的是一种卖货的思维，就他是在卖 things。我跟你签了这一档展览，这个作品我们各分一半，它的销售各分一半。另外一种是经纪约，什么意思？就是我经纪你这个人，我甚至发薪水给你，用强大的经济奥运来告诉你，放心做创作，其他的你就先不用管，先不用想。我知道你未来会红，我只扮演一个角色，就是把你未来会赚到的钱，我先挪一部分，让你度过最青涩的草创时期。这个叫经纪约，它是发薪水的，而它的分法各有不同，看每个画廊跟画家怎么谈、怎么分。但是
为什么会认为这件事情很重要？就是敢于签经纪约，尤其在这个景气不好的大环境底下，其实说明了是一种他的投资态度。我们都知道巴菲特股神嘛，对不对？真正信奉价值投资的人，他不是每天进出股市，觉得什么东西好卖就卖什么东西，而是说他洞悉了价值的本质。我买定了这支，然后推到底，这才是我们所崇尚的那个巴菲特投资法。他其实对于画廊主亦然，某种程度上，当他愿意执行长久的经纪约的时候，也说明这一个画廊主不是只是带了货进来卖，不停地推给厂家，而是有规划、有安排的经营一个人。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其实现代画廊的范式由卡斯特里那个时候所创立起来这种经纪约，本质上就区隔了画商跟画廊这两个很不一样的群体。简单说，以前画商是干嘛的？就是画店。罗丹红了，我们把罗丹一些雕塑拿进来店里面卖；莫内红了，我把莫内的图拿进来店里面卖。从卡斯特里开始创建了这种经纪约的形式，同时创造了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画廊的这个范式。同样是把画拿出去卖的这样的一个行为，从一个画商，不管是 dealer， 甚至我们讲的这种前个 broker， 变成真正的 gallerist， 他正在经营人。借由人的载体承载所谓创作的一切，这是某种程度上画廊主本然。但我说1000到1万，还是这一个他投资的决心。而且啦，经纪约已经在这个世界沉寂了好一阵子。之前常发生一个情况，就是小画廊他一样抱持了这个画廊主的心态，然后跟你签经纪约。就经纪约签完之后，过不久就被大画廊挖角过去，而大画廊基本上就不会再跟你签经纪约，因为经纪约既然是发薪水，他的钱就不会太高。所以到了那个高单价的时候，很多的画家、创作者他更喜欢跟你我展览约对半分，而且他可以维持他的这种战略的灵活度。我明天还可以跟别人一起合作，后天还可以跟别人合作。那小画廊就觉得奇怪，我辛苦培养的人就会挖走。然后大画廊的人又会觉得说，成年人的世界，我只筛选不培养，所以等于说在这样子的推波助澜之下，创作者跟画廊的关系渐渐越来越走向临时性的、灵活的，但同时更不带情面。而经纪约这个东西，它就愈发的少见。所以如果现在还看到有人是这样子的话，那我觉得你可以关注一下。当然，我必须提醒你，还是要跟随着后面2个重点一起看，因为你现在看的这个只是形式，而后面的2个会更加本质。那怎样的画廊主算会看人？简单说就是是货是人嘛。我们这里面讲会看画，然后会看人。看画这个其实在这里面至少跟看人，我觉得是很相关。至少在 Pinterest 一个讲绘画的频道里面，我以画家作为出发点的话，什么叫是人是货？就是你知道这一个人或者是这一个货，它的上限会在哪里？我应该把它摆在哪里？就像很多画廊它也有这些所谓一般的这种 local 的单子，一般的本土藏家，可能这个市场可能没那么所谓国际化，那你就要知道这个东西是给这些厂家的。但有更国际化的，我应该要给到什么样的厂家？是人是货可以说是这里面很核心的一项，即使画廊主读了艺术史都不能帮助的那一项。就像我们前面这一期节目谈的嘛，他需要了解绘画学、创作学。其实我这边提供我自己的意见，如果是画廊主，我会跟我想要、感兴趣合作的画家先来一次面谈，并且我问他4个问题。这4个问题哪4个问题？第一个，画什么？你简单告诉我你在画什么。再来，你告诉我你是怎么画的，然后再来你要告诉我你要表达什么。在这样的情况当中，前3者的融合关系好不好？它整个配套起来的样子 O 不 OK？ 而第4个问题，我会问说，你与世界是什么关系？我们可以说，符合前3者就是一个在绘画学上来讲非常合格的创作者。但是只有你真的符合到第4个，我才能够把你推上国际，而推上国际才是人家觉得你会有潜力的地方，也才是台湾很多创作者梦寐以求真正要推送到的那个地方。可是你会发现在台湾很多情况是，画廊主他其实就是凭感觉，他就觉得你很棒，你能卖就跟你合作。但这3个问题他从来没问。问这3个问题，你不仅可以知道这一个创作者怎么想自己，甚至你可以从他的回答当中知道说他有没有思考过这些问题。然后还有就是说，这个创作者到底是独角兽还是研发型？如果他是研发型，这个合作的赌局成分就没这么大。我会开始跟他沟通说，我觉得哪样的东西是有可能的，哪个点子可能是好的，或者我们一起来研发一个什么东西看看，或是今天市场
不好？我们是不是可以做点改变？但如果你连独角兽跟研发型都分不清楚，你往往会把研发型的这种研发能力要求在一个独角兽身上。那独角兽我就跟你讲过嘛，它其实是没有什么别的变化能力的，它从头到尾就是江湖一招鲜，吃遍天，它没有什么其他技能，所以你这时候要它改，它反倒不行。好，你看讲完这个是人是货，你就发现这是我们本频道，甚至是我们之前的长家课程里面最精深、最核心的东西。我刚才只是展现了一小部分，而这个部分就是非常重要的部分。知道你现在合作的人，跟知道他所做的作品是什么样的脉络，什么样的价值，他自己清不清楚，都在这一个范围里面。我们前面讲说你要有长照，可是如果一个画廊主不会是人是货的话，但有长照也没屁用啊。那怎么样是了解你刚刚说的大局观啊？大局观哦，这个东西哦，这就是我们前几天讨论画廊主到底要不要了解艺术史这件事情。其实大局观这件事情本质上就是看这个画廊主他知不知道天下大势是什么，整个世界的潮流、主流在发生什么，各地在发生什么，在这当中他有什么造势的可能跟空间。所以这里面牵涉到就是你要造大事，你要造一个新的意识形态出来，你先是要了解嘛，对不对？了解之后你才可以讨论说，那我怎么样很主动的去创造或介入。其实这里面就聊到像卡斯特里这样子，他怎么去经营。不好意思，今天一直聊到卡斯特里，因为他真的太重要了，就是由他开启了当代画廊这种范式结构，所以他是主事业，所以很多经典操都从他那边开始。卡斯特里他了不了解天下大事？他太了解了，因为他本身在欧洲就是出生在一个很精英的犹太家庭里面，会多国语言，然后很早就开始关注艺术，在二战前就开始关注艺术，所以他当时接触到的很多艺术家都很顶，什么康定斯基啊、超现实主义分子啊等等等。其实，在这样子的一个浸泡当中，他等于他在当时全世界最先进的艺术的摇篮当中去学习各种派别品味，并且了解他们的思考，这就是所谓第一步的了解。那你说他后来会不会创造？他会啊，他在二战之后机敏的发现，哇，这时候整个未来的艺术中心可能会跑到纽约去。他知道以前这些抽象主义是怎么出现的，超现实主义怎么出现的，现代主义那些宣言是怎么样战斗的。这时候他到了美国，欧洲一片真空，他可以如法炮制出像是普普艺术这样子对后世影响深远的重要的艺术运动。而且他这一辈子所建立起来的，当然他不是主体的这个创作者，他只是一个画廊主，但他跟的人都是创造起这些主流的安迪沃荷画的像漫画那个李希登斯坦，还有后面那个画国旗的 Jones， 都是在他的画廊里面一起成长起来的。可以说讲到这一题，如何造意识形态，如何造势，这个能力必须先提到，他要先知道这些势头。所以我才讲嘛，如果把艺术史当成有成功学，那画廊主是该念的，因为他得知道这些。然后当然从手段上就有各种不同的方式啊，像是卡斯特里，他就知道说，我一定要把我旗下的这些创作者带到欧洲去展览，因为那边毕竟是老话语、老妈你的发源的地方，那边艺评人也多，从那边获得了一些成就，回到美国，哇，就可以马上当做杠杆兑换开来。其实就像当时他让那个劳森伯格，他就是把他推到威尼斯，然后赢得第一个威尼斯双年展大奖的美国人，就是由卡斯特里一手在背后策划的。然后他不停的去帮学界跟所谓的商界中间搭桥梁，两只手不停把这个球越抛越高，才会抛到这种所谓高单价。这样讲完你就知道，他不管实作面这种操作，所谓造势、造大事，跟他知道这里面的历史，知道每个话语的生成，非常息息相关。所以我们今天讲到第三项，它是非常考验画廊主的学识还有手段的一项，但这偏偏也是最难的，因为其实在台湾来讲，你在台湾岛内你怎么造势，其实用处都不大，因为最后你还是要面临出海。而真正具有这种国际级别视野的画廊主，说真的，我看过真的是凤毛麟角，少之又少，比日本压缩机还稀有。那所以其实讲到这边哦，这一点是最难，所以我才建议说，其实大家如果要去了解的话，不妨跟画廊主多聊聊。那你在聊的过程当中，你就要特别注意，他到底对他的画廊有什么样的计划跟想法，有这件事情非常重要。甚至啦，如果现在有画廊找你合作的这个创作者，你们自己要会问一个问题，就是你想怎么经营我？你藉由抛出这个问题，你可以很好的知道说，哦，那这一个画廊主他是怎么想未来的？毕竟嘛，画廊不是真的只是在卖货、卖饮料、卖可乐、卖画。他卖的还是以人为主体，以创作者为主体产生作品的这样子的一个体系嘛，他是把这整个东西给卖出去嘛，所以这件事情来说非常重要。你可以自己问，这个能力可以说
决定了一个画廊主的天花板到底有多高。如果没有这个能力，那注定你这辈子只能贴地飞翔而已。哦，所以遇到一个会长照、会问那几个问题、了解大局观的画廊主，我就可以签下去了。也不是签下去啦，第二别人不一定要你啦。但我觉得讲到这边是这样子啊，就是说我们先不要谈说看到就怎么样，但至少我们要心中有一个底，知道怎么去评价他们。你再慢慢的靠近，甚至再慢慢从了解开始，而不是两眼一抹黑。然后每次遇到画廊主，我们就只能谈说卖不卖，或是怎么样的问题。而这一切的生涯发展都是缺失的，因为各位要知道，画廊到最后总归不是一个画店，它还是个经营人的一个机构，一个盈利机构。所以这种如何经营自己、如何经营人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如果有看到，你可以选择多了解、多接近，去了解才是第一个重点。因为你不了解的话，你这光在那边看，你怎么知道谁是真正的我们讲那个天选之人，是吧？OK， 好，那这次 Pentaverse 有关绘画以及画家频道，我是画家杨力，我们就下次见了，拜拜。